哎，录完歌再单戏，来。哎，Go。好作死，愿袂轮到你。为我打怪，袂讲洗目睭，袂我甲你。耶！我愿搁再落死，你莫好作死，愿袂轮到你。为我打怪，袂讲，袂讲出来。搁再落死，你莫好作死，愿袂轮到你。为我打怪，袂讲洗目睭，免我甲你。耶，分辨我甲你，为我袂晓分辨。耶。洗目睭，分袂我甲你，分袂我甲你，耶，分袂我甲你。分袂我甲你，为我袂晓分袂，耶。
接下去给个，因为这是我第一届，这款做法就是清唱，我来直接录看看啊，直接用我的麦啊，对无？是，你莫予这世永远袂轮到你。为我打怪袂讲洗目睭，问我甲你。不管搁在当时，哈哈，感谢各位朋友。好，趁即马录一个事后谈，我第一次使用这种录制方法，我的心得如下：感觉做啥呢？我觉得不知道为什么这把琴在这个即时监听吼，就是你直接录制进去，然后会从那个耳机播放出来的情况下，这把琴的。不知道为什么它意外的好听，就是它意外的非常的 smooth， 比起直接听，不知道为什么，是因为我的设备会吃痛吗？还是什么原因之类的？就这把琴在整个甚至是 mix 里面，不知道为什么，我觉得跟昨天我全部一样的设置，我一样的音量、一样的 input 之类的情况，居然听起来比较好听，听起来很高级、很柔和、很 smooth。不知道为什么，所以我们等一下之后来录另外一首哈。非常感谢大家收看我的歌后，看到这个我们来单戏，下一首也是因为我个人也是卖袂掉，前面来讲其他的，咱等下就知啊，拜拜。哎，各位朋友大家好，今天来大热天的 live section 哦，这几乎等于已经是总彩，哈哈哈。来，家出别在今，明天就要去紫观演出了，非常感谢这样子。好来，然后直接这个，我觉得好像这个模式不错呢，就是直接从四音哦开始进来，还蛮不错的哦。第一次做这种做法，然后也是我第一次的哦，直接两轨录制 ，vocal 加吉他音箱，好了，奇怪。居然走音了，发生什么事情？对啊，真奇怪。来戴上耳机，我觉得这是一个不错的过程展现啊，因为很少这个机会，好听一下。